大家好，我是常文帝。今天浪好大，看一下今天这个浪，有日。先烧了啊！这张啊，算运气上比较好的了，能上2只。昨天才上了1只，还不够油钱。今天。别捞啊！这只要躲在这里，1、2、3，下去，透明的啊，透明啊，还可以啊，这样2只啊，哎，是，这样子的哦。这是石头最大，你看，这么大一只石头蟹，你看这没什么肉，你看没肉。没有了啊，倒掉了。1只哦，5只啊。好了，到家了啊！今天搞了1天，搞了半天，就搞了6只苗。怎么有6只苗啊？有7只哎！2、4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只啊！还有7只啊，我还以为是6只嘞。3、5、7只。